注意看，前方就是宁波全新开通的地铁7号线明海北路站。不过前方这个地口目前没有开放，这个还是有点出乎意料的吧。或许看到这个地铁站旁边的城建，有些人会说，你看这旁边显得有点荒凉啊，为什么要把地铁站建在这样的一个地方呢？我不这么认为，我觉得这样是提前规划。我反而觉得这个地方充满了巨大的潜力，保不齐可能用不了几年啊，这边的城建可能就会快速的拔地而起。这个站点是7号线自北向南的第2个站点。那注意看，马路对面那个出入口目前是属于正常的开放状态。这边是位于镇海区了，这个地方对我来说也只能用2个字来形容，那就是陌生。那我只对前方那一片区域有印象，来过了，那一片区就是镇海新城的区域。那么这条7号线可以通到镇海新城的核心区域，那个站点叫做镇海市民广场站。所以说地铁不但可以方便我们日常的出行，还可以把我们带到以前从来没有来过的地方，从而可以见识到这个城市不一样的风景。也没准再过几年，这边也可以建设的像前方的镇海新城那么霸气，那么国际化现代化。你看前方，这不是已经有很多工地在开工建设了吗？所以未来可期。现在在这个地方往对面看，对面这个出入口也是没有开放，然后可以看到在这个出入口的后方还有一些居民区啊，你看很多自建房。所以说住在这个地方的居民要进入地铁的话，就要到旁边那个出入口去进了啊。目前这个站点总共是有4个出入口，然后在前方还有一个出入口。那前面那个出入口我看到是开放的，所以说一共是4个出入口，马路一边各2个，目前开了2个，而且马路两边各开1个，这样的安排还是合理的。所以说对于市民来说，要进入地铁站的话，在马路的任意一边都可以进出。相信这2个没有开放的出入口只是暂时的，期待未来某一天4个出入口能够全部开放。好，现在我已经从马路的对面过来了啊。这次真的被宁波地铁7号线的施工进度给震撼到了。这条线先行站点就是第一个开工的站点是福民公园站，好像是2021年开工的，那等于说从开工到通车一共是4年时间。这样的速度比以前宁波地铁的建设周期足足提前了1年，这边的自建房还蛮多的嘛。这条地铁7号线使宁波轨道交通的线网更加的丰富了，能覆盖到更多的区域，而且里程数也更多了，目前里程数已经来到了262公里。然后全线是25个站点，都是地下站点，全长约40公里。在这里更加要为宁波地铁点赞了，因为普遍来说，地下站点的施工难度，包括施工周期，普遍要比地上站点要长要难。如今建设了4年就建成通车了，这也从另外一个侧面说明了宁波地铁的建设进度往前迈出了一大步。同时也期待这条地铁能使镇海区的经济更上一层楼。镇海区2024年的 GDP 有1500多亿，常住人口是53万多人，人均 GDP 有28万多元。让我们一起展望一下镇海区美好的未来。